这个是什么？黑面琵鹭生态馆。哎啊，秀琴姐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秀琴姐啊！喂，好久不见。秀琴姐，你知道我们这个节目在干嘛的吗？我知道啊，就吃东西啊。我们不是一个吃吃喝喝的节目，我们是做吃吃的节目。餐盒30份 ，and 食堂员工餐40人，所以是70个。秀琴啊，你的炒菜好性感哦！哎呦哎呦！你可以帮我吗？好辣，我会辣。好辣！哦，太辣。你要试味道，你有没有试味道？我覺得對。秀琴姐，你帮他调味啊！啊，我的石目魚頭成功哎，好好吃哦。啊，但是那个台南吃鱼头有鳞片是正常的。哎，你为什么没处理？这个也太重了吧！好多，好多哎！你是文可夫哦。因为我们工作做不完，有一个请求想又有请求。不可能这时候来做农事吧100%，我确定这边是一片菱角田。哎，鬼鬼，等一下，不管来宾是谁，你可不可以好好使唤他一下？我会。还坐保姆车来，阿迪，哎，真的啊？是 Energy，喂，是 Energy 啊！哇！请问你们来是？不可能跟我们一起去做一些农作吧？哎，我踩不起来了。可以，左右摇，要用左右摇的啦。不是阿迪，你知道我们的这个节目是在干嘛的吗？本来以为应该是会到某个餐厅里面，然后做饭，对不对？做饭呢，我会跑到菱角田里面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姚元浩，我要来分享一个好消息，就是呢，我们嗨营业中要开 YT 会员喽！只要你加入会员，有什么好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可以优先定位，不用再打500通电话，只要打5通，你就有机会可以来吃饭了。而且加入会员还可以得到我很多特别为你做的好吃料理，赶快加入会员吧！我记得在漆黑中，荧幕的光打在你的侧脸时，你眼角的望，像一朵发光的花，满溢彩色。我好想成为你的微深刻。我记得我和你看了场电影，不记得它的剧情，我只记得当你靠近我时的呼吸。我记得我的心一直在分心，只想偷偷看你。你是我从未想过爱上的电影类型。该怎么让我们挣脱时间的框架呢？